大家好，我是郑哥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今天我们来修一个比较古老的双线表，这个后盖上写的是 AQ900，这种还是压盖的，现在压盖的卡西欧表应该都很少见了，而且这还是日本原产的。我们把后盖打开看看机芯的情况。这个后盖上写满了字啊，这都是以前换电池留下的，说明这块表在以前相当长的一段时间内使用率挺高的。这个风鸣器已经掉了，而且一碰就碎了，感觉都完全风化掉了。先换个新电池上去看看走不走，应该是不走。复位一下 AC。没有任何反应，这也是意料之中的事。好，下面我们把它分解一下，看看到底是什么问题。把杆取下，把机芯从表壳中拿出，取下表针。拆下表盘。现在就要开始测试了是吗？不是说要准备建设。准备设备。之前有没有？行，要不然就先了解一下信息，然后咱们再。与电池正负极接触的部分，确实有一些脏东西在上面，有一些，应该是漏液干了以后的东西在上面。我们先把这些地方都清理一下。清理完毕以后，我们把这个表再组装起来，看看能不能走了。这个刚才检查了一下，其他地方应该没有什么太大问题，电路板也没发现有断线的地方。数显的部分已经显示正常了，指针的部分没有装秒针看不出来，但是已经能听到走时的声音了。好，本期的节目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